我的票都是留下来让你下播的。你敢？难道这是传说中的那个81岁的明辉吗？他生气了，他生气了。等一下你完蛋了，我又不觉得他今天又有2个人的魔，所以，哈哈，你看他没有充值，所以我们可以先讲这些，他都没有充值。不，你的老 baby 啊，他没有票，他没有票。你再说，我在说，我就不信有2个人的，哇，老 baby， 受死吧！54啊！我又不觉得他今天又有2个人的，没有票，他没有票。哇 ，baby！ 飞下了还要秒下播的一天。